观世音菩萨有这样大的神力，你以什么来得度，他就现什么身。但是他现什么身，其实还是相对于你来说的，你认为他是什么身，他就是什么身，你找什么相，他就是什么相。就我是个女人，你认为我是个男人也没问题啊，你找了我哪一个相啊？比如说市长来了，他把我认为是市长的老师，我以市长的老师度他啊。他明天省长来了，我以省长的老师度他。我变了吗？我没变，变的是你们的心，明白了？所有的经典是因为你着相，观世音菩萨现了32相，所有的相还是人来定义的，不是观世音菩萨自己定义的。观世音菩萨一直没变在那，你认为他是谁的老师？如果他是总统的老师，他是一个普通的老百姓的老师，你认为他们一个高一个低吗？他一定没有动，他仍然还是那样子。菩萨的等级跟佛的等级，他不因为他带了一个博士生他更高，也不因为他带了一个小学生他更低，对他的心他是一样的。因为你们看过来他现种种相，因为你们着相都是人，他现斋官身，他现女人身，他现男人身，难道就因为他换了套形状他就变成了斋官，变成了修罗吗？他怎么个变法？他以修罗心度你，就说你有修罗心，他度你的时候他现修罗相，知道吧？因为他以修罗的道度你，比如说你是阿修罗，我就说阿修罗道的法来降服你的修罗之心，那我就现阿修罗的王相。你那一刻你是什么样的心，那么他一定现的心相就是那个东西，不是他的人变成了那个相。大乘经典是说心的，他的心对应你，他就现了那个相。假如说你是一个基督教徒，假如他是一个佛教徒，同样观世音菩萨来度化，那你可能看见他变成了耶稣，他看见他变成了佛陀，他只是一个光明身，但是你的眼睛看过来，他这种光明世界慈悲的时候，你的眼中这个慈悲再加上这个光明再加上他的信息，那个信息都是你脑子里的信息，因为他光明里边没有耶稣没有菩萨也没有佛的图像的，他没有信息的，所有的佛菩萨的信息来自于你，你认为观世音菩萨就是白色的衣服拿这个杨柳枝的， OK， 这个信息在你的脑子里，他认为基督就是钉在十字架上的这样一个图像在他脑子里，实际的菩萨他这边只有光明，你的心看过来在这个光明里边写你心相，明白了？这个光明就变成了耶稣，这个光明变成了基督，这个光明因众生而呈现相，这个光明是无相的，知道吗？说个光明只是没办法了，因为菩萨只是进入了光明定境，它只是一个金光或者银色的光，这个光明里边是没有任何的残留的信息，没有任何东西的，他因为你需要的东西他来现那种相，因为他现的比你高一点，还是因为他有阅历，你有一年级他现二年级老师，是因为他的阅历，因为他这什么也没有，他没东西，他显现是因为你需要，所以他就现佛陀的相，因为你脑子里有杨柳枝的观音，他就现了杨柳观音相，你脑子里有牟利观音，他现牟利观音的相，你认为她是女的她就写女人像，而且她一定是个俩条腿的人，因为人就一定会把她想象成一个俩条腿的人，那切手切眼的可能是其他世界众生想象出来的，告诉我们咦，还有那样一个像啊，人就记住了。如果你是个佛教基督教徒，那种光明呈现在你面前的时候一定是基督或者圣母玛利亚，或者你心中根本没有佛也没有菩萨，那一刻你只是一个凡夫六道之心，那在每一道都有每一道的道，那他嵌入你的道而说法，那他就嵌入天王身来说度天人，因为那一道众生更愿意相信天王，因为跟他们是相应的，而且天人的等级看过来的那个光他一定是天王，他怎么能把他看成别人呢？因为你是天人的时候，你脑子里能够摄受你的可能就是比你高一些的天王，你看过来的时候我一定是天王，
你要觉得我比你厉害，我一定就是比你厉害的那个东西。这是一种意识层面，就是心灵的认知非常重要。所有的大乘经，所有的经典，你都要以心应心的这样看。一切东西都是因你的心而去说，而去现。那事实上，观世音菩萨32应身里面就是一个范式。说给人听的，如果这样说，说给人听的，引人而现32相，因为人有六道之心，引人而现32相，没有这个缘，观世音的32相也出不来。因为人里边有32个图像，所以观世音现32相。然后你就下一个问题了，为什么它是32不是34？没问为什么。